直接让你变成废物的工具，打死都不能删除。第一个 Magic Core， 不管你想去掉图片里的啥元素，随手涂一涂，不想要的部分瞬间消失，连人物都能抹得干干净净。某宝那些专业 P 图的大佬，很多都在用这个神器。第二个 Query， 只要上传一张物品照片和一张场景图，就能把物品完美融进场景里，连光线和反射都跟环境完全吻合，完全看不出 P 过的痕迹，全程不用花米。第三个 Super AI， 图片模糊画质差交给它，就能一键高清放大到 4K 级别，哪怕是几十年前的泛黄老照片，也能修复得跟新拍的似的。关键是完全免费使用，搭配它帮人修复老照片，妥妥的副业小能手。第一个 RM 这玩意儿简直逆天，你随便拿张图片，在想要动的地方涂抹一下，瞬间就能变出会动的视频。最爽的是完全不限使用次数，免费使用。第二个 Tiny Wow， 工具多到鼠标滚轮滑到手抽筋都看不完 ，PDF 处理、图像生成、视频修剪、AI 写作、文档转换等，关键是所有功能全免费，连账号都不用注册，打开网页直接开干，手残党都能秒变技术大佬。OK， 以上工具我都打包好放在工具箱了，感兴趣的朋友快去试试吧。